男人明明对钱没有兴趣，却会忍不住的来到赌场，紧接来到胜率最低的21点面前，像是必赢一般直接梭哈全部筹码。神奇的是，随着荷官将双方的手牌发出，竟真是卡尔19点大，一万秒变10万美刀。可卡尔非但没有见好就收，反而再次梭哈所有筹码。荷官本还以为又是一个送钱的货色，但等手牌再次发出，他竟拿到了全场最大的21点，10万秒变20万美刀。然而这个赌桌上还从未有人连赢三把，卡尔却偏偏要第三次梭哈所有筹码。果不其然，就在这时意外发生，怎料这次得到的手牌竟是最危险的15点，可卡尔却像明知道进牌就会爆顶一般，直接选择停牌。紧接神奇的一幕发生，荷官23爆点，卡尔再次胜出。仅仅不到半个小时，卡尔就狂澜的赌场30万美刀。正当所有人都认为他将就此收手时，他竟带着30万美刀来到了轮盘赌桌面前。All in black。这是赌场有史以来最大的一次压注。随着荷官将小球丢入轮盘中，众人的心一下就提到了嗓子眼上。黑区22号，卡尔中了30万暴涨300万，他今天似乎有着幸运女神的庇护，此时只要点点小爱心，并在评论区留下龙年大吉，卡尔的运气必将降临在你的身上，同时保佑大家家庭美满和睦幸福，2024年行大运发大财。然而你根本无法想象卡尔此前的运气究竟能有多差，他不仅是哈佛的知名教授，甚至还是全球富豪榜中的富豪独子。但尽管如此，他还是在赌场欠下了巨额高利贷无力偿还。更令他雪上加霜的是，那帮整日看手机的混子学生竟举报卡尔教导无方，导致他被校方辞退。不得已，卡尔破天荒地找到亲生后妈寻求帮助，可没想到后妈非但没有施予援手，反而还把他给赶了出去。因此卡尔没有任何办法，哪怕发誓再也不去赌场的他，也只能带着仅剩的10000美刀最后一次来到赌场碰碰运气。没曾想他今天似乎被幸运女神所点名，任凭他如何下注，大奖终究都会落在他的手上。短短半个小时就狂揽了赌场一整年的利润，这让卡尔不仅偿还了黑帮巨额高利贷，甚至一旁的服务生小美也被他的魄力深深折服。而接下来卡尔将遭受到非人般的折磨，